记者叶关于新北报道，跨年不必到台北市人挤人，新北市观音山就有的玩。交通部观光局北海岸及观音山国家风景区管理处北观处12月31日晚间9点在观音山游客中心举办跨年音乐晚会与园游会，民众可以在海拔350公尺处享受毫无遮蔽物阻挡的零阻隔视野，远眺台北101大楼烟火。北观处处长张振干说，晚会邀请常年为观音山创作歌曲的阿嘉玲驻唱，并邀到五股区农业旅游推广协会舞蹈团、八里区关怀据点爷奶团、巴德利乐团等参与精彩表演，还有观音山农夫市集摆摊。北观处观音山管理站主任王思信说，当晚也邀请观音山行上杯水队持续奉茶精神，在晚会现场及硬汉岭奉茶亭提供免费养生茶及姜汤，在寒冷的冬天给予游客爱心与温暖应援。北观处提醒，观音山上停车位有限，北观处安排了付费接驳公车，于20从观音山游客中心往返泸州捷运站1号出口，最晚一班从游客中心出发是元旦凌晨12点35分。